大家好，我是海娟。今天做了好吃的酥皮糖饼，也可以叫它小月饼。家里只需要一口平底锅就可以做。简单的食材，不同的方法，我们做出不同的美味。如果您也喜欢，我们动手一起来做吧。盆中倒入普通面粉300克，加入20克白糖，30克玉米油，清水130克，边倒边搅拌。搅拌至面絮状，揉成面团。把面絮揉成团以后，直接移到案板上，继续揉搓，揉成一个均匀光滑的面团。这一步我们也可以醒面几分钟，再来揉面，会很轻松，揉至光滑。如果不醒至，移到案板上，我们就多揉一会儿。揉至光滑细腻的面团，盖上保鲜袋，醒面半个小时。接下来再来制作一个油酥面团。盆中倒入200克普通面粉，加入95克食用油，搅拌均匀。看到基本没有干面粉的状态，下手搓酥。最后把这个酥面揉成团儿，揉成光滑的油酥面团后，同样盖上保鲜膜，放在一边醒面。再来调制一个糖馅儿，碗中放入几小勺白糖，加入2勺的熟面粉，放入1勺熟的白芝麻增香，1小勺熟的黑芝麻，再淋一点点的酥油。搅拌均匀，搅拌均匀，糖馅儿就制作完成了。取出醒制好的面团，直接搓成长条状，切分成大小均等的面剂子。一个面剂大约20多克。取过油酥面团，同样整理成长条状，切分成20小份。敲好的面剂子由外向里叠加均匀，整理成小圆球。切好的油酥面剂，我们两手攥一攥，给它攥成小圆球。剩下的全部做好。取过一个面剂子，直接压扁，用擀面杖擀一擀，擀得薄一些。放上一个油酥面剂，用虎口收拢法收拢剂口。注意啊，这个剂口处一定要捏严捏紧，防止漏油酥。小尾巴摁一下，整理一下，全部做好。包好的面剂子直接压扁，擀成牛舌状。翻个面，反面朝上，上下对折。折叠好的面剂子从第一个开始擀，直接擀长。再对叠过来，压一压，擀成薄一点的片状。反面朝上，放上1勺糖馅儿，压一压。用我们平时包包子的手法收拢剂口，也可以用虎口收拢法，只要收紧不漏糖即可。剂口处一定要捏严捏紧，小尾巴放在一边，压一压，整理一下边缘处，压扁，压成一个圆形的小饼。这样就可以了。把剩下的全部做好，小饼就全部做好了。用筷子点一个红点在中间的部位，让它有一下节日气氛。电饼铛预热，不用刷油，放入制作好的小饼。
盖上盖子，开最小火，先烙5分钟。时间到，打开盖子看一下，看一下底面变色了，就给它翻面，漂亮。记住，这个火候非常重要，千万不要开大火，全程小火烙。翻面以后，盖上锅盖，同样小火烙5分钟。时间差不多了，我们打开盖子看一下，烙至底部也呈这样的金黄色。先不要翻面，给它关上开关，盖上盖子，再让它焖烙5-6分钟。时间到，打开盖子看一下，哇，好香呀！整个过程我们保持中火慢烙，大概需要15分钟左右的时间，两边都呈这样的金黄色就可以出锅了。看一下这个颜值，特别的漂亮。出锅装盘，美味即成。快过年了，如果喜欢吃不会做的，可以完全复制海娟的做法，保证您也能做成功。看一下这饼的酥脆程度，刚出锅呢，表皮看一下，酥酥的、脆脆的。掰开里面看一下里面，里面层次丰富，软糯香甜。看馋了吗？动手试做吧。大家好，我是海娟。每到过年，我们餐桌上最不可缺少的就是这个炸馓子。家人们看一下这个颜值，整个过程我会详细讲解，保证每个人都能做会。盆中放入中筋面粉1斤，加入1克的小苏打，2克五铝泡打粉，不喜欢的可以不放，5克盐，10克白糖，打入1颗鸡蛋，再加入5克的黑芝麻，用200克的清水来和面，边倒边搅拌，搅成面絮状，加入10克的玉米油，增加成品的酥脆度。混合均匀以后，下手揉成团。因为这个面团和的比较硬，刚开始揉的时候不容易光滑。放入食品袋中，盖上盖子，醒上10分钟。10分钟以后再来揉面。把面揉至表面光滑、细致的状态，再放回保鲜袋中，醒面20分钟。案板上撒一些干粉，取出醒制好的面团，不用再揉了，直接擀成大薄片。擀至半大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给它卷起来，这样更容易擀薄，像平时擀面条一样，把这个面团擀薄，擀成厚度大约为0.2厘米左右的大薄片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上下给它对叠，分成均等的3份。展开以后，顺着我们叠加的痕迹，用刀给它切分开。再次给它对叠，折成均等的份儿，然后展开，切成宽条。切成这样长方形的大宽面片，剩下的也全部切好。大面片完全切好以后，我们开始下刀切，横向对折，然后切成面条的形状。注意啊，顶端不要切通。
我大概切了11刀，切成宽面条的形状，然后给它展开，上下两边上中间对叠，压一下，下边的也叠过来，压一下，让两边的面片更加的紧实，然后调转方向，从一边穿过来，抖一抖，两面再压一压。一个好看的生坯就制作完成了。做好的馓子摆放在案板上，开始下锅炸。同样的手法，我又和了1斤面，这个是不带黑芝麻的，比例都是一样的，只不过是一个带芝麻，一个不带芝麻。起锅烧油，油温达到160度左右，下入生坯。全程开中大火炸，不要太小的火。炸制的过程中不要着急翻面，看到底下变色了再给它翻面。这2个是不带芝麻的，剩下3个带芝麻的，看看哪个颜色更加漂亮。炸到另一边变色，再次翻面，两边都达到这样的金黄色，就可以控油出锅了。真的是颜色金黄饱满。家人们看一下，这样炸的馓子，不论是从颜值上，还是从口感上，都是非常不错。看一下这个酥脆程度，酥酥脆脆的，咬上一口，满嘴留香。自己在家做，健康又卫生，学会了，过年再也不用出去买了。谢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个视频见。大家好，我是海娟，今天做了孩子们都喜欢吃的鸡柳，自己在家做，健康又卫生。看一下这个颜值，表面金黄酥脆，内里咸香好吃。评论区评论一下，咱们出去吃这一盘得多少钱呢？首先我们来切一点姜丝儿，再来切一点葱丝儿。切好的葱姜丝放入碗中，加入少许的温水，给它攥一攥，这样让它味道更浓。接下来我们准备2块鸡胸肉，去掉鸡胸肉的筋膜，鸡胸肉从中间一分为2。看一下，因为这个鸡胸肉太厚了，所以我们从中间给它片开。片开以后，这个厚度正好，然后顶刀给它切成粗条。自己在家吃，我们给它切的稍微宽一些，实惠一些。切好的鸡胸肉放在盆中，放入清水。抓一抓，清洗2到3遍。鸡肉条头洗2、3遍，一定要攥开它的水分。泡好的葱姜丝水再攥一攥，放在里面。这样泡好的水更好的去除这鸡胸肉的腥味。加入2小勺的生抽，1勺蚝油，再加入一些白胡椒粉。再加入3勺奥尔良腌料，这个腌制料里面有盐，有鸡精，所以说其他的料我们就不用放了。充分的抓拌均匀，多抓拌一会儿，让每个鸡肉条都裹上这个蘸料。抓匀以后腌制20分钟。
接下来大碗中放入1勺的土豆淀粉，1勺的面粉，也就是1:1，放入半勺盐增加底味儿，再来一点点花椒粉，打入1颗鸡蛋，分少量多次的加入清水，调拌均匀，边倒边搅。这个水呀，咱们一定要分少量多次的添加，到最后看一下状态，基本上像咱们平时喝的酸奶一样，一定是这种流动的状态。这时候鸡胸肉也腌制好了，把调好的粉糊倒进来，翻拌均匀。一定要充分的混合均匀。搅拌好以后，我们准备一些面包糠，把裹好淀粉的鸡胸条放在面包糠里沾一下，抖掉多余的面包糠，这样就可以了。鸡肉条全部裹好面包糠后，开始下锅炸。起锅烧油，油温达到5、6成热，试一下，看一下旁边有小泡泡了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放入裹好的鸡肉条。记住啊，这鸡肉条下入锅中，千万不要着急翻动它。炸至1分钟以后，这个鸡肉条定型了，我们沿着锅壁轻轻推动，看一下一根是一根的。继续保持中火慢炸。炸制的过程中，我们给它反复翻动，让鸡肉条渗热均匀。大约炸至4分钟左右，看到鸡肉条的表面变成这样金黄酥脆的状态，这样就可以控油出锅了。好吃的鸡柳就全部出锅了，家人们看着有没有食欲？在家做，吃着放心又美味，无添加。看一下里边软嫩入味，外边酥脆好吃，喜欢吗？动手试做吧。我是海娟，咱们下期见。大家好，我是海娟，今天用农村老妈教的方法做成一款小油条，既简单又实惠，就算新手也能一次成功。家人们看一下这颜值。盆中打入1颗鸡蛋，大约50克左右，加入180克的清水，搅拌均匀。搅匀以后，加入普通面粉300克，放入3克的盐，3克白糖，2克无铝泡打粉，3克脆皮油条粉，没有的可以多放2克无铝泡打粉，充分的搅拌均匀。搅至没有干粉的面絮状，放入20克的食用油，下手揉成团。这个面团是特别的偏软面团，如果有点粘手，可以戴上手套。我们扯起面团，从边缘向中间叠加揉面，反复叠加，把面团揉光揉匀。压不出去的时候，盖上盖子醒上15分钟。10几分钟以后，我们再来叠加揉面，同样从四周向中间叠加抻面，反复叠加抻面，抻不出去的时候整理一下。整理成长条面团，盖上盖子醒上半个小时。面垫上抹一些油，取出醒制好的面团，这面团特别的软，给它整理一下，抻一抻，压一压。用擀面杖轻轻的擀一擀，擀得薄一些，厚度大约在0.3厘米左右，擀成这样的长条形。
擀成这样长条形薄片儿，然后我们给它切成小条，宽度大概1厘米半。切制的过程中，我们可以切刀上抹一点油防粘。全部切好，开始下锅炸。起锅烧油，我们借助刮板放入小油条。看到飘起的时候，用筷子拨动一下。反复拨动，看到油条完全变色，大概需要1分钟左右的时间，就可以出锅了。控油出锅，小油条全部出锅。家人们看一下，这个方法做的小油条，全程没有一点技巧，没有一点难度，蓬松又暄软，表皮是微微酥脆的。内里掰开看一下，个个都是小空心儿，蓬松又暄软，做法超简单。平时不会做油条的，可以试试这个方法。谢谢您的观看，下集见。大家好，我是海娟。切糕又称年糕，是地方的一个传统小吃。过年做切糕或者是炸糕，寓意着甜甜蜜蜜、年年高。今天就把简单方法分享一下。如果你们过年也做年糕，咱们一起来分享。大碗中倒入2碗糯米，加入清水，搅拌一下，去掉米粒上的灰尘，淘洗2遍。清洗好的糯米倒入电饭锅内，2碗米我们加上3碗半的清水，盖上盖子，按煮饭键煮熟。接下来准备一些清洗好的大红枣，用刀背拍一下，这样更好的去除枣核。从中间一分2半，去除里面的枣核。糯米饭蒸熟了，我们用铲子给它打散。接下来我们准备一个模具，家里没有模具的就用碗。蒸好的糯米饭放上1层，手上沾一点清水，给它按压紧实。压实以后放上红枣，一个一个的排列整齐，中间的部分横着再搁上1排枣，再放上第2层糯米饭，同样蘸一点凉水压紧实。压实以后再摆放上1层葡萄干，葡萄干也要清洗干净，去除表面的灰尘。如果觉得甜度不够，还可以放1层白糖，稍稍的来上1层，再放上1层糯米饭，然后给它平铺均匀，按压紧实。压实以后，最后再摆上1层大枣。摆好以后，最后铺上1层糯米饭。同样的手法，平铺均匀，放入蒸箱中或者锅里，盖上盖子，中大火蒸40分钟。糯米蒸好了，可以出锅了。糯米饭出锅以后，盖上1层耐高温的保鲜膜，上面放一个托盘，压上1盆水，这样压出来的切糕更加的紧实。
压制糯米糕凉透以后，我们放在冰箱里冷藏保存2个小时，效果更佳，口感更佳。2个小时以后，取出定型好的切糕，去掉保鲜膜，倒扣脱模，揭去油脂，脱模以后，我们刀上沾一点清水，防止粘刀，然后给它切分成均等的小块，再横着切一刀，给它切成小方块。家人们看一下，每一面都是层层有糯米，层层有果干，看起来诱人，吃起来香甜。插上一个竹签儿，一点都不粘手。喜欢吃糖的，我们可以蘸点白糖。我先尝尝，咬上一口，软糯绵密，米香十足。这个切糕的做法非常简单，分享给您，希望您能够喜欢。谢谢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期见。